田震这位歌坛大姐大已经很久没有出现在众人视线中了。近来田震和友人的合照又被大家讨论了，田震以一组银发照再度惹起关注。片中田震一头白发，似乎是故意染的。51岁的田震皮肤看上去依然白皙，但是这白发的确还是显得人十分憔悴。据悉，田震患上了一种叫慢性细小板减少性紫癜的血液病，但出歌坛就是为了静心养病。有消息人士曾透露，田震患病有一个重要因素，田震在家中一直是个乖乖女，很受父母宠爱。不幸的是，2年前父亲的突然去世让田震悲痛欲绝，田震在悲痛中不能自拔，身体状况受到影响，并慢慢淡出了歌坛。她的丈夫叫张卫宁，是位有才的音乐制作人，在田震还没知名前他就已经有了名气了，只是为了田震有更好的发展，才不断地在他身边默默等候了10年。往常两人恩爱如初，幸福美满，尽管两人结婚多年，但是一直没有孩子，这也可能和田震的疾病有关吧。不得不说，这是一种遗憾。无论如何，田震曾占领过歌坛很重要的位置，或许人们曾经渐渐遗忘了他，但他的歌声会不断地响亮下去。曾经他的歌坛的天后甚至与娱乐圈大姐大那英也有过矛盾，但是过去的就让他过去吧。